我们在修空调的时候，如果发现一个电容是50的，那么我们手边没有225的，怎么来用？我们首先来看啊，这一个是50的，假如说它坏了，而我们没有呢，手边有2个25的，怎么来代换？我给大家现场演示。那么首先把这2个并联起来，怎么并联？用2根线这样把它并联起来。目前呢就已经并联好了。那么我们把它原来的这个线一端接过来，另外这2端插过来，然后把它拿掉，然后固定到我们空调上，就可以启动了。